菜脯笋瓜咸菜是我们国人很喜欢的一个地方特色的一个产品，嘉义县是我们这些产品的一个主要的，大概 70% 都是在我们嘉义县产出，所以我们特别推出了我家出品就是良品，那也特别在我们的年节之前，我们都会到我们的传统市场来抽验大家国人在过节过年之前都会常用的一个食材，来让大家知道，来认识我们的食品添加物，来认识我们的食品包装，那透过这样的生活化的一个教育，民众就会对你所吃的东西来所了解。做一个现场的检疫检查，这个是没有加的，这个是有加的，就会有变色，那这个也是透过这样子来教育我们的民众，让民众了解什么叫做食品添加物。那当然这个计划我们有分几个阶段，首先我们针对40家的一个制造商，我们去做一个抽验，超过我们添加的一个合法的添加范围内的，我们大概也会除了下架一样，也会去做辅导。那第二阶段，我们再聘请我们的专家委员到我们的工厂实际去做一个辅导，针对他的工厂的 GHP， 也就是我们的食品良好卫生规范的部分来做一个辅导，甚至他的制程到最后他的一个标示跟包装有没有符合规范，我们就针对这样来做辅导。那我们希望业者好，我们其实我们的产品就会好，这才是真的也在为民众的健康把关，所以用辅导的角度来代替我们的惩罚。你这个标示有必须要改善的地方哦，因为传统产业要升级，当然从很多两个方面了，第一个方面就是从卫生安全的这个改善哦，那第二个就是使用添加物的这个所谓的减量，不管怎么样一定要最基本就合乎我们现在使用的食品添加物的法规标准哦，这个是目前。那当然业者在这个条件下慢慢哦，着重在制程的改善跟卫生安全的提升了，这是我们在这一次的辅导的计划的目标，就希望他们能够有这样的一个进步。经过我们辅导以后，大家都改善，甚至我们再抽验的结果就是有符合标准的。那大家也知道，我们除了产地到餐桌，我们要维持一贯的饮食的一个安全，所以呢，特别我们也把我们辅导过的一些产品，那结合我们嘉义县社区营养推广中心的营养师，我们特别来制作了一个金竹鲍蔬菜玉子烧。嘉义县的特产，我们菜脯把它做成一个腌制蔬菜，在我们的辅导过程中，我们能够保存它的一个美味。那我们现在做成一个菜脯呢的话，可以得到更多的一个营养。所以，我们从源头的管理到我们的餐桌，我们一条龙来为民众的健康把关，这才是食安法，还有我们食安把关的一个精神。让大家都可以吃到我家出品就是良品。